大家好，欢迎回到 Web3 日报。今天我们来看看币圈又发生了什么有意思的事。感觉昨天大家还在聊宏观恐慌，今天画风就完全变了。市场的情绪转变得真快，前一秒还是避险，下一秒就变成了谨慎乐观。背后的推手是谁呢？我看到的数据是巨鲸们又开始扫货了。就在过去一个礼拜，他们悄悄增持了价值33亿美元的比特币和17.3亿美元的以太坊。这股力量直接把比特币和以太坊推了起来，带着整个大盘强势反弹。看来恐慌情绪一过，聪明钱还是知道该往哪里流的。接下来我们聊聊今天全网最火的话题。如果你过去24小时泡在推特上，那你绝对不可能错过这场围绕 XRP 的舆论风暴。我看到的时候也觉得有点疯狂，社区的情绪完全被点燃了。引爆点是什么呢？一张图，一张极具煽动性的价格预测图。一位叫 Jack the Rippler 的分析师在 X 上发了一张 XRP 的价格路线图，目标价直接画到了超过700美元。说实话，这张图的设计非常聪明，他把复杂的分析简化成了一个极具冲击力的视觉符号，一下子就给了散户一个具体可量化的财富梦想。结果就是这张图被病毒式地传播成了投机情绪的锚点。但有意思的地方就在于这波热度并不仅仅是空中楼阁。我深入看了一下，发现社区的狂热背后是有一些实实在在的技术进展在做支撑的。XRP Ledger 也就是 XRPL 最近确实搞了不少大动作，特别是那个将在2025年中期发布的 Ripple 的 2.5.0 版本，里面包含了一堆关键的升级。比如增强版的 AMM 自动做市商功能，还有专门为机构设计的 Token Escrow 和许可式去中心化交易所，这些都不是小打小闹，而是在为链上的 DeFi 生态和机构资金入场铺平道路。如果说技术升级是内在的逻辑，那传统金融巨头的入场就是最强的外部验证。现在 Ripple 正在把 XRPL 整合到全球金融体系里，而且合作伙伴都是星展银行、富兰克林、邓普顿这种级别的合格的投资者，已经可以在 XRPL 上交易代币化的货币市场基金了。这发出了一个非常强的信号 ，XRPL 正在被真实世界的金融机构严肃地用于资产发行和结算，再加上它和 Wormhole 的这种主流跨链协议的集成，解决了资产流通的问题。所以你把这些点串起来看，就能理解为什么市场情绪这么高涨了。这是一个典型的加密市场叙事，底层的技术建设者提供了坚实的基本面，然后上层的投机者用一个极具吸引力的故事把情绪点燃。现在 XRP 几乎成了真实世界资产代币化和跨链湖操作性这两大叙事的先行指标，它的成败很可能会对整个赛道的信心产生连锁反应。好，说完了 XRP， 我们来看一条对整个行业来说都可能是重大利好的消息。过去几年关注美国监管的朋友肯定都头疼一件事，就是 SEC 和 CFTC 这两家天天为了谁该管加密货币吵来吵去，搞得市场一头雾水。我记得之前 Gensler 和 Banham 还在的时候，两个人经常对着干，一个说以太坊是证券，一个说它是商品，谁也说服不了谁。但现在情况好像要变天了。就在最近，这两家机构居然时隔14年开了一次联合圆桌会议，会上 CFTC 的代理主席 Caroline Pham 直接说了一句非常有分量的话：地盘之争已经结束了。SEC 的主席 Paul Atkins 也马上附和说，现在的重点是协调而不是合并。我看到这个消息的时候，第一反应是这可不是小事，为什么偏偏在这个时候握手言和？背后其实有两股力量在推，一个是国会那边正在搞一个叫 Clarity Act 的法案，就是要从法律上把这两家的活给分清楚。另一个更深层的原因是，他们担心再这么内耗下去，美国的金融创新和资本都要跑到海外去了。所以这不仅仅是两个监管机构不吵架了这么简单，这标志着美国的加密监管正在从过去那种对抗式到处起诉的模式，转向一种更主动、更具战略性的协调模式。他们不是突然变得轻加密了，而是为了保住美国金融的领导地位。对于我们这些在市场里的人来说，这意味着什么？长期以来最大的那块石头就是监管不确定性。养老基金、大型资管那些数以万亿计的机构资本，为什么不敢大举进场？就是因为合规风险太高，资产的法律地位都说不清楚。现在 SEC 和 CFTC 的休战就是搬开这块石头的关键第一步。一旦监管框架清晰了，机构的合规部门就有法可依，那理论上下一波机构牛市的闸门可能就真的要打开了。接续监管的话题，我们来看另一条更具分量的消息。这条新闻让我感觉传统金融世界的巨鳄真的要下场了。全球金融的神经中枢 SWIFT 就是那个连接着全球几乎所有银行的系统，现在宣布要亲自下场搞区块链了。他们计划在自己的基础设施里增加一个基于区块链的共享账本，目标非常宏大，就是要实现全球范围内的即时全天候跨境交易。而且这次的阵仗非同小可，技术层面他们找来了以太坊生态的核心公司 Consensus 合作，有消息说可能会用上 Lina 这个 Layer 2方案。而在网络和应用层面，更是拉上了超过30家全球顶级的金融机构，包括美国银行、汇丰银行、摩根大通这些名字，全都在合作名单里。我看到这个联盟结构的时候，就觉得这事儿不简单。SWIFT 提供覆盖全球的网络和无可比拟的行业，信任 Consensus 出技术，而各大银行则确保了项目从一开始就有真实的应用场景和充足的流动性。SWIFT 的战略意图非常明确，它不是要创建一个开放的公链，去跟比特币或者 Ripple 在同一个维度竞争，恰恰相反，它正在构建一个受控的许可式的联盟链，核心目的就是把传统的金融资产，比如货币、证券进行代币化，然后在它自己那个庞大的受信任的银行成员网络内部进行高效结算。这其实是商业史上 incumbent 的巨头
头应对颠覆性技术威胁的经典打法，可以概括为拥抱、扩展、消灭。他先拥抱区块链技术来升级自己，然后利用他庞大的银行网络，把自己的主导地位扩展到新兴的数字资产世界。最后通过提供一个合规、可靠且为机构所熟悉的解决方案，它有可能消灭掉那些去中心化的替代方案在机构市场中的生存空间。这本质上是在用去中心化的技术来完成一次更高明的再中心化。而且这个项目还有一个更深远的影响，你想想，要让来自16个不同国家的30多家大型银行在同一个账本上进行跨境价值转移，前提是什么？前提必然是这些银行在各自国家的监管机构，比如美联储、欧洲央行那里都获得了许可。所以 SWIFT 这个项目实际上是在作为一个具体有系统重要性的抓手，倒逼全球的监管机构从理论探讨走向实际协作，还在推动形成全球统一的数字资产监管标准方面的作用，可能远超过去数年间任何独立的政策讨论。好了，我们再来看一条 DeFi 领域的大新闻。这条新闻的主角是圈内一个传奇人物 Andrei Kronjy，也就是 AC， 只要是在 DeFi 领域待过一段时间的朋友，应该都对这个名字不陌生。AC 又带着他的新项目回来了，叫 Flying Tulip， 飞翔的郁金香。我看到这个项目的时候，第一感觉就是 AC 还是那个 AC， 总能搞出一些颠覆性的东西。首先，这个项目的野心就很大，它要做一个全站式的链上交易所，把现货、衍生品、借贷、稳定币、保险，所有这些 DeFi 的核心功能都整合到一个系统里。而且它已经在私募种子轮里融了2亿美元，估值直接干到了10亿美金。但真正让我觉得眼前一亮的是它的融资模式。AC 这次给所有投资者，不管是私募还是未来的公募，都提供了一个叫链上赎回权的东西。说白了，就像一个永续看跌期权。什么意思呢？就是你投进去的钱随时可以按原价赎回来。你投了一个 ETH， 不管代币价格怎么跌，你随时可以把代币销毁，换回你那一个 ETH。这彻底颠覆了传统 VC 那种长期锁仓的玩法，直接把投资风险从可能血本无归变成了损失一点时间成本。这个设计直接改变了整个游戏的规则，项目方融来的钱不能乱花，因为得随时准备着被人赎回。那钱用来干嘛呢？AC 的计划是把这笔巨款，目标是10亿美金，放到 Aave、Asana 这些协议里去生息，用每年产生的几千万美金的利息来支付项目的开发、运营和激励。更绝的是，项目团队自己零代币分配，他们的所有回报都得靠未来协议产生收入后，从公开市场上回购代币来实现。我看到这个模型的时候，真的觉得非常精妙，它几乎是针对上一轮牛市里 VC 模式的所有弊病做了一次系统性的修正。什么 VC 低价拿筹码，然后砸盘，团队预留代币，没动力干活，项目金库管理混乱，这些问题 AC 用一套精心设计的链上机制试图去解决。这已经不是简单模仿传统金融了，这是在用 Web3 自己的技术去创造一种可能比传统金融更优越的资本组织形式。如果这个模式能跑通，未来高质量的项目可能都会学它，那整个行业的 VC 生态可能真的要被颠覆了。我们再把目光转向 Layer 2赛道，我感觉现在 L2 的战事已经进入了一个新的阶段，大家不再仅仅是卷谁能更好的为以太坊扩容了，一个新的战略高地正在出现，那就是谁能激活比特币那庞大但沉睡的资本。而 Starknet 最近的一个大动作就是把自己推到了这场新战争的最前线。Starknet 的社区最近以超过 93% 的压倒性支持率投票通过了一个提案，决定要在它的以太坊 L2 网络上引入比特币质押功能。简单来说，就是允许用户使用像 WBTC、TBTC 这些封装好的比特币来参与 Starknet 网络的安全维护。这个动作可以说是一箭双雕。一方面，它增强了 Starknet 自身的经济安全，但更重要的一点是，它想战略性的吸引并锁定比特币生态里那巨量的闲置资本。Starknet 对自己的定位非常宏大，它想成为比特币的执行层。什么意思呢？就是要把比特币从一个单纯的数字黄金变成一种能生息、能参与复杂 DeFi 应用的生产性资产。当然 Starknet 不是这个赛道唯一的玩家，现在还有像 Babylon、Botanics 这些项目，大家都在想办法吃比特币这块蛋糕，只是模式各有不同。Babylon 的核心是把比特币的安全性出口给其他 PO4 链，而 Botanics 是在比特币之上构建一个兼容 EVM 的 L2。Starknet 的模式则是让比特币直接服务于它自己这个已经很活跃的 ZK Rollup 生态。我看到这个趋势的时候，感觉这背后是一场更宏大的战争，这已经不是简单的 L2 扩容之争了，这是一场争夺成为比特币收益央行的战争。谁能在这场竞赛里胜出，谁就能通过锁定巨量的流动性，为自己的生态构建起一道深不见底的护城河。不过说句实话，现在的这些方案都还不是最终形态。你看 Starknet 现在用的还是各种封装资产，这背后其实还是有中心化或者半中心化的信任风险，这跟比特币无需信任的核心精神是有点矛盾的。所以 BTCFi 的真正终局可能还是要等待一个真正无需信任的原生跨链方案出现。现在的竞争更像是在终极武器被发明出来之前，各方用手头现有的工具抢先圈地积累用户的竞赛。聊完了 L2 的比特币战争，我们来看一条跨界的新闻。这条新闻我看到的时候，感觉格局一下就打开了。互联网基础设施的巨头 Cloudflare，对，就是那个支撑着全球大部分网络流量的公司，现在要发稳定币了，叫 Net Dollar。但有意思的是，它不是来跟 USDT 或者 USDC 抢交易市场的，它的目标市场非常前瞻，是为 AI 代理经济服务的。Cloudflare 的 CEO 说得很明白，未来互联网的商业模式不再是广告和银行转账，而是按次付费和微交易。
想象一下，你的 AI 助理帮你抢到一张打折机票，或者自动下单买东西，这些高频自动化的机器间支付需要一个全新的金融轨道 ，NetDollar 就是为这个时代准备的。我看到这个布局的时候，真的觉得很震撼。这是一个 Web 2的基础设施巨头，用一个 Web 3的核心工具，去为一个 AI 原生时代，也就是所谓的 Web 4解决支付问题。这几乎是在告诉我们，未来的技术演进不是谁取代谁，而是一种混合。Cloudflare 这个项目给我们画出了一个非常清晰的融合蓝图。而且你再往深了想，未来全球 AI 经济的底层结算货币用什么？这是一个有地缘政治意义的问题。Cloudflare 作为一家在美国上市、受严格监管的公司，它推出的 NET$ 几乎必然是完全合规的，这让它有潜力成为全球 AI 经济的首选交易媒介，从而在这个全新的数字战场上延续甚至强化美元的主导地位。所以这不仅仅是一个企业产品，它更像是一块美国在 AI 时代保持金融霸权的战略拼图。最后我们来看一条关于中心化交易所的大新闻。在 DeFi 叙事这么火热的今天， CEX 赛道用一笔巨额融资再次证明了自己在生态里不可动摇的地位。老牌交易所 Kraken 最近完成了一轮高达5亿美元的种子轮融资，公司估值直接冲到了150亿美金。我看到种子轮这个词的时候都愣了一下，对于 Kraken 这种成熟公司来说，用这个词本身就很反常，这背后传递的信号非常强。这笔融资说明了什么？它说明尽管 DeFi 再怎么发展，对于大多数机构和散户来说，合规、安全、好用的中心化平台依然是他们进出加密世界最信任的大门。特别是在 FTX 倒台之后，市场的偏好明显导向了那些有悠久历史、安全记录良好、合规路径清晰的平台。投资者愿意给 Kraken 这么高的估值，就是在为信任和可靠性支付溢价。那 Kraken 拿这笔钱想干嘛？这么大的手笔通常被看作是公司上市，也就是 IPO 之前的重要一步。一方面是把自己的资产负债表做得漂漂亮亮，好应对未来公开市场的审查；另一方面就是在上市前储备充足的弹药，用来搞全球扩张，跟 Coinbase、Binance 这些巨头打一场资本密集的军备竞赛。这5亿美金就是 Kraken 为这场战争准备的战争基金。从资本运作的角度看，这更是一次非常精妙的上市前实力展示。通过在私募市场先锚定一个150亿美金的高估值， Kraken 在未来 IPO 路演和定价的时候就有了非常大的主动权。这个估值成了一个心理底价，等于是在向华尔街喊话，这是我们登上公开舞台的起步价。好了，今天的 Web3 日报就播报到这里。如果觉得对您有帮助，记得点个赞支持一下。我们每天都在为您筛选 Web3 世界最值得关注、离财富最近的核心资讯，希望通过这些精选内容的梳理，能够帮助您在 Web3 投资路上做出更加理性和明智的决策。另外，我已经在评论区为大家准备了各大主流交易所的专属注册链接，这些都是我们为粉丝朋友争取到的高返佣优惠，希望能为大家的投资之路节省一些成本。让我们一起在 Web3 世界里保持理性，稳步前行，慢慢变富。愿每一位朋友的加密资产都能稳步增长。我们明天再见。